刚才上课从这个朱老师所讲的，王老师所讲的，哇，我觉得真的我应该很早就要来参加这个读书会才对。我今天很想坐到那边去了，可是没办法惊动大家，都没有不敢就去。其实真的我做今天真的学了很多。啊，因为就是很喜欢学东学西的，那所以我后来在那个我们二次大战结束以后，从一个本来是受过日本教育的，那国籍也是算日本人的啊，一个中学三年级，我刚那个时候在台中一中念三年级的时候。那么还当过日本的这个学徒兵，那个时候日本那个中学生是不当兵的，那么只有 Okinawa 跟台湾的学生，中学生从三年级的是14岁啊，到四年级15，到最高年级五年级的16岁，14、15、16的这个三届的都要去当这个学徒兵，因为呢那个时候马加萨已经快要把那个菲律宾攻下来，那么美国这边就有争论啊，陆军跟海军的看法不一样。你看刚才提到的这个 George Carr 的这个被出卖的台湾里面写得很清楚，马加萨是主张这个直接去攻琉球，但是呢这个海军的尼米兹是主张要攻台湾，因为把台湾攻下来了，那么日本在这个南方的这个100多万的这个全部报销啊，没有台湾的话，那么这样下去。后来这个罗斯福总统这个采纳了马加萨的这个意见，所以去攻，从在1945年的这个3月底4月初就去攻打这个冲绳啊 ，Okinawa 这边。那么 Okinawa 在那一战，死伤包括日军跟那个美军的这个还有平民百姓死伤。应该达到20几万，可是后来算一算，那其中60几个%，70%都是平民百姓。那么这个平民百姓里面，包括好多teenager 这个15、16岁，顶多17岁的这种中学生，或是冲绳师范的那个学生，包括女生。那女中的学生也都，那个女中当时都叫做高等女学校嘛，那些16、17岁的学生都死了很多。如果罗斯福总统当时采纳这个海军的这个意见的话，那么我们台湾的这个学徒兵，那么台北这边的不管是现在的这个。建国中学以前的台北一中啦，或是二中啊，那么或是高等女学校，一女、二女、三女，台湾人那个平常都是三高女的哈，那么这样的这个当时都是配置在哪里的？都是配置在第一线，那个是海边的啊，比方说这个北部的话呢。淡水、巴黎啊，那在基隆，在这个什么礁溪、宜兰啊，这一带都是那个学徒兵在担在负责。然后其实那个时候，从日本是看那个大概是美军的下一个目标不是冲绳就是。台湾嘛，所以他把那个最精锐的这个关东军本来是驻扎在所谓的满洲，就是中国东北嘛，那么最精锐的军队呢，原来是调来，这个台湾跟那个琉球两个地方的，但是
这个调来的精锐的这个关东军啊，都是在布驻在这个比较里面的内地的地方啊，像这个北部的话呢，在台北市啦、这些地方呢、很安全的地方，它是正规军，但是那个这个美军有登陆可能的那个海边呢、也都是16、17岁、15、16岁的这个学生兵，所以呢，现在想起来还是蛮残忍的。如果当年是这个到那个，我们中部的台中一中啦、台中商业学校、高美学校的台中一中的，都是布置在那个现在的海线啊，那大甲、清水、沙鹿啊，那武七啊，这些都是学生兵。那他的精锐的这个关东军是在台中市啊、凤阳，然后是东市啊，像里面的让这个学生兵先当炮灰啊。那么我们受的训练就是这个一个竹竿哈，那这个绑过一个炸弹，小炸弹，像手榴弹那样的小炸弹哦。那么这个美军的这个战车登岸起来了。红红跑过来了，我们就是爬到这个下面去哈，那么让炸弹爆炸，那人也是死了嘛，就是有点像那个穆斯林那个回教的那个圣战士哈，那么自杀攻击啊，就是我们当年所受的训练，那么我们不能说很幸运的，就是因为。琉球的那个年轻人呢，都受到这样的这个痛苦，后来是我们免他一死，他登陆到琉球去了，所以我今天才有这个机会啊，在这边是来跟各位报告我们当年的情况哦。那这个所以呢，可以想象到，那么日本投降了以后，说我们就要回归祖国了。哇，那个时候的这个高兴大家的这个不分男女老幼哈，尤其是我们父亲的那一代啊，像我父亲啊，这个国军进来就是鞋子也在裤都穿了，就拿着小国旗，刚刚做好的小国旗刚刚抛出去哈，这个迎接，还有这个吴礼培先生呢，他曾经谈过他的父亲啊。听到这个要回归祖国啦，就是我跑到街上来跳舞啊，就这样的等等啊，真的这个刚才这个谈到这个这个无花果是吧啊，那么那里面写的那个情境啊，大家张灯结彩这个这样的，可是刚来的这个政府的高官，他们的腐败，他们的这个。贪得不厌的那个情形，那么红包文化的盛行，然后呢，这个国军的一文不振，还不打紧，这个这个到处这个盗窃或是欺负良家这个妇女啦，这样的军纪的紊乱啊，很快哈、再加一个就是那个通货膨胀，那么那个通货膨胀很厉害，1945年的这个关战后的那个8月。那个时候的这个一台斤的米，一台斤就是600公克嘛，哦，600公克的一台斤的米是2毛钱，但是短短三个月哈，它变成12块。那么然后呢，这种这个 hyperinflation 然后这个inflation 一次都没有停啊，那变成这个1945到1946。46、47、48，后来变成100倍的、1000倍的这样的涨到最后没有办法了。1949，只好把这个原来的10万块钱的这个旧台币，换成这个1块钱的新台币。各位想想看，那么一斤米主要2毛钱的时候的10万块，多大的？一个金额哦，不晓得我可以买几栋房子的，什么的哈。但是短短4年后，它就只变成1块钱，1块钱新的币能够买什么？就是这样的这个情形。而这个是大家的生活的很困苦，所以很快的这个才光顾1年4个月啊，就爆发了阿尔巴事件。那么阿尔巴事件就是让。
台湾的，尤其是年轻人哦，这个醒悟啊，就是说啊，那台湾的这个年轻人，那么像台湾大学那个周婉阳老师有这个界定一个，是说，那么在这个战争结束的时候，25岁的，那么一直降下去就是。那个时候15岁的啊，15岁到25岁的，他把他界定为一个台湾的战争期世代。这个世代就是受过已经受过充分的那个这个日本教育了嘛哈。比方说我是其中的最底下的这个15岁的那一个嘛哈，就是当学徒兵的那个。我那个时候已经念了这个。如果幼稚园一年，还有这个小学6年嘛哈，那么然后中学念到3年啊，已经接受过10年的这个日本的教育了，10年的日本教育就已经是够了嘛哈，差不多的这个日本文化啊什么的啊，都日本的书都可以都懂的，这一代的人，那么又在对战争啊，在二次大战多多少少都有参与过的。他都把它叫做战争期世代。那么战争期世代在这个战后，那么从日本人变成这个中国人以后，所受到的冲击，所受到的，尤其后来发生的这个白色恐怖的冲击，是受到最厉害的人，就是那个时候被抓去被关10年、20年，甚至于最长的是34年啊。那么被关30年以上的。居然有20几位的哈，那其他20几年的然后啊，说像我这样的10年的，好多一大堆的这样的是，那么最主要的就是刚刚受到的这个战争期时代，我非常的这个不晓得幸或不幸啊，就是变成这个时代的最后一名了，因为15岁的，就是1930年出生的嘛啊，那么啊。正在读中学3年的啊，那么所以可以说那个战争结束的那一个5年，从45到46、47、48、49，这个5年，然后发生的事情啊，那是都变化非常快的时代了啊，除了我刚才报告时，我是从日本人变成这个。转中国人，然后呢，那么第二年我们的学制就是说从5年制变成初中3年、高中3年的，所以呢，到第二年1946年的时候，我就是初中毕业了嘛。那初中毕业大概是那一年，毕业考试，我作弊大概速度很成功啊，所以成绩就考了第二名啊，所以那一年，这个暑假，毕业的那一年我就是。从台中一中啊，选拔10个啊，我们那一届的是5个，高我们一届的5个，一共10个啊，派到这个淡水中学那边来接受台湾省第一届的青年夏令营。这个青年夏令营只有第一届，没有第二届啊。为什么这样？那因为他是这个夏令营是这个陈仪行政长官啊，陈仪嘛哈。他的行政长官公使啊，这个警备司令部跟台湾这三民主义青年团的台湾团啊，一起合办的啦啊，就是政府行政长官公使跟那个三民主义青年团。那个时候三民青年团哇，台湾青年非常踊跃的要去参加。那么台湾团的团长是谁？就是这个李友班。李友班是泸州的人嘛，泸州出生的，曾经是在念台北师范，现在的台北教育大学嘛。那么就是那个时候跟警察冲突啊，他是反抗那个日本的哈，所以后来没有办法留在台湾，他就是跑到中国大陆去，那么去进这个黄埔军校，那么然后呢，在抗战的时候，就是他就主持台湾义勇队吧啊。这样的这个一个人，那后来这个胜利了嘛，算中国来说是胜利了，他就是
衣锦荣归嘛哈，那么回到台湾当国民党台湾党部的副主委吧，好像啊，再加上他是当三民主义青年团的这个团长，那么这个就是侯办了在台湾省第一届青年夏令营主任，就是当然就是行政长官陈仪当主任，所以大家很多说骂陈仪啦什么的骂又是陈仪啦，可是真正的见过当时行政长官的，我也是其中一个，因为我调在青年夏令营嘛，他会来都来会来训话啊，会来问东问西跟你们好像这样鼓励我们啊，这样的就是陈仪啊。副主任有两个很象征性的，一个就是警备总部的参谋长这个柯仰坤。柯仰坤什么人啊？大家都知道嘛。后来这个北部的阿尔巴发生的时候，北部的这个刽子手啊，跟南部的这个彭文吉啊，可以北南北啊，可以媲美的那个哈，那个当我们的这个副主任啊，经常就是大家。另外一个副主任就是刚才提的这个李友班，但是后来发生的这个白色恐怖的时候，这李友班被枪决。我这样的这个报告，这个时代的，即便呢你没有办法掌握，没有办法想象的嘛。那么然后这个我们既然这个开始就变成改制，变成中国的这个那初中的嘛哈，我们就开始写那个国语了。我那个时候大家很热心来写国语哈。那当时这个后来从中国大陆来校长嘛，校长还有前头老师，那个校长啊，然后是老师啊，不管是他教的是代数，或是教的是那个国文，或是历史，甚至于教英文的老师啊，热心的都。看到我们在写国文的时候，国语国文的时候，他说：“哎，你们要写国语啊，什么叫中文，然后是国语国文啊，那么最好的就是说要去读那个我们那个中国大陆那个时候很有名的年轻人都喜欢看的这个文学小说的那个东西。那么第一首先就是指的是鲁迅啊，然后呢就再来矛盾啊，那么我们中最喜欢的就比方说啊，谢冰心啊，哈啊，老舍啊，哈啊这些东西啊，这些东西，所以推荐的第一个就是鲁迅了啊，再来就是矛盾了，就比较这个所谓那个在中国大陆哈1930年代的这个左翼那个什么文学家联盟的那些作家是当时。首先来大陆来的这个那个老师啊，所以推荐的。另外呢，有两首歌，这是当时的我们会热心写的。首先当然是国歌啊，我们现在这个日本人变成中国人了，怎么可以不能不唱这个国歌啊？所以呢。到处这个不但是在学校教哦，外面也有开班哦，来教国语，来教那个国歌的哈。哦，谁能够最第一个能够唱个国歌的哦，我们觉得他像英雄一样哦，哦，赏明珠一样哦，等等。啊，可是那国歌就难的是说，他的这个书念会赏明珠一样。吾当说中哈，我们不知道这里不是吾国说中，而是吾当说中，那党是什么呢？我也不知道了啊。再过来到这书院威胁，那个我就是不但算不出来，我也不懂那个意思啊。书院威胁什么样的？是这样的，而且调子又是比较这样说不好。这个有时候意思也有不意思不好的那样的这个调子哈，那个夜调哈。那另外一首歌那个时候很流行啊，大家很热心写的，就是《义勇军进行曲》啊，《义勇军进行曲》的这个那个就是更轻快了啊，而且听说就是那个抗战的时候大家
哦，让他团结哈，那么把这个日本鬼打死的，就是这个义勇军进行曲嘛哈。因为他的这个，虽然我们刚刚在学这个国语啊，他所说的这个什么是哈，起来不愿意做那个不愿做努力的人们哦，把我们的血肉，我们血肉看得懂啊啊，组成新的长城，哇，这样的比喻多厉害哈 啊那这个起来起来来这个。我那个大家说，虽然两首歌大家都一起去学哦，大家那年轻学生比较喜欢这个一种去学，这是我们那个时代。而且那个时候看到一个抗战的这个电影啊，应该是那个女明星叫做英格丽，是啊，他主演的啊，那么那个哈，从头到尾那一整个片哈，从头到尾都是义勇军进去，可见了那个抗战的那大概是这样的啊。那么这是前面他讲的太多了，然后呢，我们就开始很热心的去读鲁迅嘛。啊，鲁迅我们刚刚学国语，这当然读不懂啊，不懂啊。啊，所以呢还好，鲁迅的这个日文的翻译啊，原来就是很多啊。那么战后呢，一摇一摇换的出来啊，什么《阿 Q 正传》《款人日记》啊，我们说是两本的这个《阿 Q 正传》中文的这个日文的这个对比在一起、啊。哇，这样的这个热心的看，大概是这样的形式。那同时在二八以后，那么很多很多的这个读书会，不仅是在学校哈，那么在这个这个民间、这个社会啊，社会青年，我纷纷就说，我到底我们这个蒙起的蒙雅的蒙起的这个祖国意识，所谓的民族意识啊，我们这年轻人啊是这个战后才蒙起的人哈。那么所以才会欢迎祖国来嘛哈，可是呢想不到这个祖国一来在二八事件时候是用枪来操作我们人民党的哈，然后这样的情况到底我们应该台湾应该如何啊，或是我们应该要往哪一个方向去走才对啊？正好这个1949年，那么这个后来在1949年的，就是发生那个学生的这个四六事件嘛，那么四月六日，那这个对那个师范学院，就现在的师范大学跟这个台湾大学的学生共同一个脚踏车的这个案件，发展变成这个层层的来这个对学生哈，那么这个破坏的。那个第一次的这个事件嘛，那么军警都进到这个学校宿舍里面去抓人了哈，那么一拖拉一拖拉的人啊，抓到警察局哈，啊有的人后来是判罪啦，有的人是后来也被杀了哈，大概是这个四六事件发生，所以1949年这四六事件发生以后，再在5月19号，那层层就是颁布了这个戒严令，然后戒严令就从5月20号零时啊，就是开始。那个时候没有人想到，我们这个戒严令会拖到这个38年之久，到这个1987年的7月15日啊才会解除。那个时候没有人想到了。那么我们所说的这个白色恐怖，我们就说以为就是把那个1949年开始，5月20日开始。这个戒严的那一天作为白色恐怖的开始，然后呢很快就是抓了这个什么这个基隆的这个毁谍案吧哈、哦、那么基隆中学的那个钟浩东校长以下好多老师啊都被抓去啊，学生也抓了好几个吧哈，像王世坚的，现在市议员的王世坚的父亲的这个王明德了哈，那么还有过去我们当这个我们中央银行总裁的徐远东啊，还有这个后来当中研院这个副院长的张冠子，一个要世界性的这个很有名的搞部学长，都是那个时候都是有的是。状况组织还在念中那建国中学了哈，而其他徐远东啊，他们是已经念大学了哈，
都被刷。哎，可是那个时候的这个国民党政权的这个地位啊，遥遥一摆。为什么呢？已经那杜鲁门总统的这个美国啊，已经发表白皮书了哈，说不理这个腐败的这个蒋介石政权了哈。啊，接下来怎么办呢？从这个中国大陆赶出来。而且这来到这个那个台湾又是位置不稳定嘛，所以呢这个这也开始就是开始抓人，那么第一个就抓到这个，那但是呢虽然抓了他还不敢大开杀戒啊，因为自己的本身的地位还要一罪嘛哈，在这样的情形下，到1950年6月，那么韩战爆发了。那么第一舰队这个进台湾海峡进来了，然后就开始大开杀戒啊！我就是在这个时候，1950年的啊，那么他大开杀戒的这个9月那一天还是礼拜天，我原来是这个高中毕业以后很想去考大学的这个文科方面的哈、啊，那么从小就是喜欢看那些有的没有的书嘛哈。但是呢，后来因为假期的关系啊，说啊，暂时先去工作嘛，就在这个政工所工作。啊，政工所工作我还算蛮认真的。那一天9月15日礼拜天，啊，就是相当新天一样的这很好的天气啊。哦，我一个人在这个加班的时候，后来这个到下班到11点左右的时候，那我弟弟带来一个陌生人来，他说你的朋友到家里来找你了啊，那弟弟带给我，他就走了。啊，然后那个陌生人就问我说：“哎，你是不是蔡冠联络的？”我说：“是啊。”然后你有什么贵干？他说：“哎，你们这边警察局在哪里啊？”我说：“哎，警察局这边蛮近的，这个在斜对面那边。不过暴露你也不容易知道嘛。那我刚好差不多时间了嘛，我把工作也差不多做的差不多了，我都带你去吧。我很好心的，就是把那个做好的工作收到抽屉里哈，啊，就带他到离我们不远的这个警察局，叫做大甲区啊警察分局，然后大甲警察分局，那么一走进那个这个警察局，他就跟值班的这个警察不晓得提出什么东西，中间的什么东西来跟他讲了几句，就叫警察把我关到牢房里去了。哇，那个时候真的是晴天霹雳啊！在整天，我一直当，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因为在家里是因为从小身体也不好啊，也比较个性也比较软弱的啊，所以在家里是父母去闹，是大哥大姐的他们的在虚情高宝贝啊，在学校也算一个有点这个模范生吧哈，老师也很少骂过我啊。而且我有一个非常光荣的那个，就是我是这个在台湾人，将这个加入国民党的这个，很早的一个啊。我们怎么会加入国民党呢？就是我刚才报告说，那个15岁的时候，被学校派去这个青年夏令营嘛。青年夏令营的这个就是主任就是我们的行政长官嘛。那个现在可以找到他的资料，就是说我那个时候已经非常用心要如何把这个台湾的青年哈，那么改变他们的思想啊，把他训练起来了，所以青年夏令营就为此而开的啊。那么青年夏令营结束的时候，40天的这个训练讲结束的时候，我们每一个人都要加入国民党，那么陈仪还是把自己的相片哦，哇，这个大战的相片，他就受依照了啊，每一个人都写哦，蔡某某同志哦，会成啊，成语有什么啊，这样的每一个人画一个，所以就是在台湾，你不要说李登辉以前总统了什么，那个连战宋楚瑜遥遥不可看，我比他还是个老资深的这个国民党人了，就是那个哈。我是十四岁就变成日本人，变成中国人嘛啊，我十五岁就变成国民党员了，然后16岁就发生这个阿尔巴事件了，大概是这样的啊。17岁
我跟着大家一样哈、啊，尤其 我有一个高等代数的老师是北京师范大学毕业的那个老师啊，很疼我，看我一天到晚泡在这个图书馆，他说：“哎、欸，你去参加这个这个初中部的这个老师在办的啊，高中部的老师没有在办的啊，初中部的老师在办的那个这个读书会，一个礼拜大概开礼拜三还是什么时候，我换学以后。”要开的哦，那个时候还住在学校宿舍，我把好抠呀抠呀，我来参加，就是我的这个十几岁的时候的故事。没有想到这个后来呢，会发生问题，就是这个读书会嘛。啊，读书会读的是什么？也没有什么，读书会是公开的，所以那一天我们看完这个返校的时候，那么李烈这建筑人的李烈啦，或是还有我们国家人权博物馆的这个馆长啊，开一个座谈会，在问我说啊，你看的这个叫怎么样？想说如果我说他这边的设定的这个读书会是1962年，我说其实1962年我已经。被释放回来了，做完了这个哈。那个时候的高中应该没有像我们那个那个时候的读书会吧，而且所以应该读书会而有牵涉到白色恐怖的，应该都是五零年代的了哈。就是我在，可是我们五零年代加入的读书会是公开的哦。而且读的书，那个鲁迅啊什么的，也是老师推荐的哦，是这样的，是那读书会的啊，所以没有人想到那个都有什么问题啊，那个时候我还记得那个时候年轻人之间哦最喜欢的就是那个巴金，巴金的这个家哦，还有春秋三部曲啊什么的哈，巴金的这个那个时候年轻人。还有这个开明书籍出版的什么开明少年啊、开明中学生啊，那些都是大家我们热衷的啊。只有我很特别的是说，在读书会的时候，当然呢，当然老师也介绍鲁迅的哪一个著作了哈啊，然后叫我们哈下一次就是要教这个心得啊，然后呢轮流看看大家发言有什么意见啊，有什么心得哈啊。另外老师还说你们自己在看的书啊，如果值得跟大家推荐的哈，那么也可以提出来报告。他指明我说你要提哪一本书，我说我要提那个苏格兰的那个史学家那个卡莱啊，卡莱写的这个英雄与英雄崇拜。老师吓了一跳说你读懂啊，你懂那是英文的嘛，我说我是看那个日文的翻译的。而这样的这个是当时的这个读书会的实际的情况啊，那是公开的，不违法的啊。那么不但是在学校，在这个大概也发生。可是呢，到了1949年，到戒严没有多久，那个年底整个的政府就搬过来了嘛，跟着这个号称200万的大概是100几十万的那个军队，还有一般人民百姓都来了嘛哈，总共合起来应该是将近200万的哈，从中国大陆涌进来。那个时候的台湾的人口多少，知道吗？600万，600万的人口的时候涌进200万。我们看到今天的这个欧洲所发生的难民潮，不管是英国、法国、德国啊，哇，伤透脑筋哦。他们因为几十万、几十万的难民啊，要有经济啊，让的连德国首相的这个宝座都受苦啊。可是那个时候是在600万的一个小岛啊，进来了200万的人，结果可以想象说，大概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啊？所以果然。从那个宣布开始戒严以后，就是白恐就发生了白色恐怖。而这个白色恐怖在这个1987年戒严的时候有没有结束？没有，因为刚才也报告过，在这个咱1991年还爆发那个独台会事件，警察没有告诉你学校啊，就是直接冲进去学校抓人嘛哈。这样的读台会的事件，就是因为读署名的那本书，他就把这读台会事件，比较早一点，1989年
就发生这个那个郑南榕《时代》杂志主事刊登许树凯写的一个台湾共和国宪法草案啊，刊登那个草案而已，他就要问以判断罪啊来抓人，他死不让他抓啊，经过71天的毒囚以后，他就驻门而死，这等等就是说，白色恐怖。还继续走啊！所谓的白色恐怖是什么？就是变成说，你不管是你的言论，或是你的思想啊，只要他认为他就是易被判断的行为，或是什么的话，就可以判你判断罪啊，可以关你啊，或是甚至可以杀你嘛。刚才这个黄老师也说了嘛，他的读那个是应该是2条1是属罪的啊，这样的情形。啊，就经过后来这个像李正远院士啦、陈春燕啦、那是大家的努力，后来到1992年，把所谓这个言论或是思想就会判断罪的那个刑法100条修正了，所以然后真正的白色恐怖到那个时候再解释，所以我们基本的一个观念就是说，台湾的戒严是1949的5月，那到这个1987的这个7月，有38年，38年。那么但是呢，台湾的白色恐怖是同一天1949的这个5月啊，到1991，那么刑法1992刑法100条。修正，所以差不多应该有将近43年，这个是一个基本的哈。那么刚才提到的这个黄老师提到的一些书，哇，让我这个回忆啊，真是形形有余啊。比方说这个我是1950年9月被抓啊，关到关十年关满，才从立岛关出来的。我在立岛被关了大概9年4个月。啊，其一的八国也是在这像这个保安室就以前日本的这个东本一样式了哈、哦。那么那个刑球，还有这个在宪兵队，还有在国防部的保密局，还有南所北所啊、哦、这样的这个地方，然后最后送到的是这个青岛东路上号的军法处，保安室那边的军法处很恐怖。那么这个很小的地方、哦、大概5-6平大的地方、哦、关将近30个人，那么没有厕所、只有一个木桶的这个便桶、哦、这样的、啊、所以很闷热，我们平常在里面都是只穿着一个短裤、哦、上面都是上空的、这样的。那么最后进去的一个人，我刚刚进去的时候，那么找我一个的，就是大陆来的，大概是40几岁的我就上了，那我就上说，小弟，今天开始我这个位置让给你了，他很高兴的升了一级啊，就是便桶旁边嘛，然后呢晚上这个睡觉的时候有人起来接手啊，那个说哇，那个尿水会泼到我们的人身，真的是这样吗？没有办法把他站走的那个，好，我刚才我就上了，很好心看到我。我不晓得怎么办啊，他说小弟你有手帕吧，把手帕拿出来啊，然后我就把手帕拿出来盖在人手等一下哈、我在那边的这个哭了一个晚上，我怎么睡啊，怎么能够睡啊，就从家里温暖的家来到这个地狱了、啊、可是他的地狱是真正的地狱，是大概清晨大概我们也不知道确实的时间，因为表啊什么东西要进来的时候就被没收要保管起来嘛、哦啊、所以不知道确实的时间，但是大家还在睡觉的时候，还没有天亮睡觉的时候、哦、那么听到好几个牢房外面有个铁门这个咿呀打开的声音，还有跟着脚步声来，我大家不约而同都会醒来，醒来了大家静静的、哦、一直在紧张的在等待、哦啊，为什么？那么一共有大概有分出2期哈、哦，那么金华是一分出2期，一期有20个老板，所以合起来大概有40个老板的地方了，关应该是有1000个人左右嘛，但是一点声音都没有，大家紧张的听的是不是？有今天会叫到谁？叫到名被名字，比方说哦蔡某，哦，哇，我看到好几次好几次了，
看到被叫到名字的前辈们啊，那人当然人是变了啊，可是呢后来就是很镇定的起来啊，那么穿好衣服，我们只是穿着一个短裤的嘛，穿好衣服啊，那么跟大家握手，我先走了，这样出去，一出去就是被那个五花大绑，那么这边胸口贴一个名字了啊，那照一个生前的相片。照片了，然后就用卡车就送到刑场。刑场当时的刑场是马场町，马场町现在是在千年公园外面，水门外面有一个马场町纪念公园，那个是就是当时的哈。那么在那边用枪决，就是打死了以后，那然后呢，这个再照一个已经倒在那边的这个相片，两张相片。生前的跟死后的一定要经过从保安司令部送到这个国防部，国防部再送到这个总统府，一定要送到蒋总统的这个面前，让他验收说啊，真的啊，该杀的这个已经杀了啊，这样的啊，他才是算结束。现在让我回想这个觉得像谜一样的，就是说那个好多好多那个几千人，当时五零年代杀的最多哦。那么枪决的这个人，其中很大部分人是相片留着那生前的还有死后的相片都有那么那个生前的相片面对的死亡很多人是面露笑容。这个是那个台湾的这个白色恐怖跟世界的很多地方，我所知道的地方，不同的地方，世界这个在被数刑的人，我从来没有看过他的照片是面露笑容的呀。可是有台湾的这个白50年代的，只有50年代的这个白色恐怖的那些，很多都是这样的。那么这些人被叫到名字，穿好衣服出去以后我们就开始唱这个一个安息歌了哈。那么这样唱这个安息歌是从中国大陆的学院来的了哈。中国大陆在昆明那个地方发生联合大学西南联合大学的这个学生被军警杀害的这个事件嘛，所以他们做了一首歌叫做安息吧死难的这个同心。那么这一首歌传到这个台湾来，叫安息吧死难的这个同志，我们就这样叫安息吧死难的同志我们泥流的血照亮着路，我们会继续前走这一类的这个来唱这个我也赶上那个钟阿东校长要出去的时候我们也因为钟阿东校长要求事先就要求我要去的你去的时候你们不要替我唱那么悲伤的歌了替我唱。他在跟那个蒋渭水的杨妮啊蒋碧玉啊在谈恋爱的时候的这个喜欢唱的那个入营的这个一个流行歌，但是蛮浪漫的一个上拍子的这个换马车之歌去唱一唱一唱。我刚刚赶上那个9月被抓嘛9月赶上他那一场的这个。那一天一清早从远远的这个钟浩东校长被关的那个牢房传来这个换马车之歌后来越来越大声，后来越大声我们这边也开始我们牢房里面会唱的也是开始流着眼泪这个唱这个换马车之歌来送他这个钟浩东什么样的人，他是这个日治时代从美浓的这个客家人也读过像李登辉前总统所读的可以说是以前台湾的最高学府那个台北高等学校台北高等学校毕业以后他是去读明治大学明治大学毕业了既然那个时候还在中日战争的时候嘛他既然带着他的新婚的这个太太跑到这个中国大陆去要去参加祖国的抗战。可是他这么高学历的人被那个我们他在广东那一带被这个国军抓到国军他说这么高学历的人来跑来一定是日本的这个间谍所以呢已经准备他那一行人六个人要把他枪决了
幸好这遇到那个同样国家人的邱念台，就是邱凤家将军的这个后代嘛，那么邱念台同样可以还好可以用这个客家话，才知道哇，他就是来参加抗战的，然后才在这个祖国参加抗战啊，抗战胜利以后才一起还乡嘛，还是就回到啊啊，他可以应该可以做大官了，但是他说中我们国家或是台湾将来重要的是教育而不是，所以不要做大官嘛，他很遵循这个。孙中山先生的那个要做大事嘛，他说我要从事教育工作啊，所以一个校长常常骑着一个破这个脚踏车到校园各地啊，跟学生坐下来聊天啊什么的，我很受到这个的。可是他看到自己所爱的祖国政府来了以后的所倒行逆施哦，我就觉得不对呀，就怎么怎么。所以开始用那个切钢板的方式那个发行那个官民报，这个官民报来批判政府啊什么的，哇，变成这个政府要抓的那个所以他也被抓，而这个案刚才我报告过了，也很多学生被抓，但是因为那个时候的政府的这个位置还是地位还不稳，所以也不敢开杀戒知道。这个北朝鲜的那个救了这个我们这个蒋介石政权他发动韩战，那这个第七舰队进来了，大家政府很安心的，很安定的，就关起门来开始杀了。这个是我遇到的这个白色恐怖的。然后呢，这个刚才谈到很多书嘛，我们就是我们要被抓去要被刑求，以后才知道原来我十七岁所参加的这个是共产党的这个外围组织啊。他问我那个老师的名字是什么啊？还有同学有几个？正好那个我参加的是初中部的老师办的，其实我不知道他的这个名字了，老师的名字或是同学也是都是初中的学生，我真的不认识了，所以我一个高中生去了，所以我没有办法讲出来。他就用电线那么接在我这个大拇指那么几个的电线，我那个电线我很痛苦，比被他这个踢呀那打啊。跟痛苦死去过来，然后呢，他在花言巧语的很细声的说，其实你们年幼无知了，你们做的事也没有什么嘛，就是没有什么，我们没有讲做什么坏事所以呢，你主要照这个你的同学啊，你老师都认了他只有写了这个一个自白诗你主要看看，那么概括主谋那么大概三天就让你回去。哇，听说三天就要让我回去，我很高兴就好了。也看了，有看有不懂了，而且我不知道写什么，就按了字。结果三天是后来在这个青岛东路的情况是变成了因为参加这个叛乱组织。我记得我的判决书是写的霍英华组织，可是现在研究的人都说我是叛乱组织。参加叛乱组织，还有上过这个传单啊，这样的传单大概已经讲的就是那刚才说的官民报那个王竹坚父亲就是把那个官民报送给他很喜欢追不到的女孩子的家女孩子家长吓一跳，把他拿去报警，所以呢。这个基隆案才会爆发，才会被抓的可是他这个王志坚，然后是徐远东了，这些比较命好，他是韩战以前所以这关在那个内湖国小，他成立一个新生总队，他就在关在那边感训以后，他就换回家去了。然后我们在韩战以后的就是没有这个福气，所以我在这个青岛东路上的清华是那个我的生日12月嘛，虽然过了不久就被判10年的这个徒刑，还有褫夺公权这个7年这样的这个刑罚了
那大家都来跟我恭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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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没有被判死刑啊，没有判死，因为清城的那个书，典州的那个，哇，大家都是非常紧张的哈，没判死，而且现在我是很夸耀了，说，我20岁生日是在5星级的饭店过的，而且这个候客啊有1000人以上啊，来给我恭喜恭喜啊，因为他现在是台北西来的饭店。啊，所以各位如果将来去到台北西来电话那吃饭啊什么的时候，想想我们那个时候，那个时候是很可怕很可怕的这个计划吃。那么然后呢，被关了10年，出来的是1960年的9月。那么我出来了，就是换这个雷震进去，那就是9月吧？哦，就进去了。啊，他也跟我一样，这个判10年，所以我刚才夸称嘛，我是老国民党员，台湾的第一个国民党员，啊，我在这个白色恐怖政治犯这边，我是比那个雷震先生啊，我当他的前辈，10年前辈哦，不是，像等等的这个有这样的这个记录。那么在这个1970年代，那个时候我已经做解释那个丸子杂志嘛，在那个这个在工作的在国泰工作的时候，那么署名的这个台湾400年史哈出来，我们是读日文的，那个日文的谁教给我看，就是黄春明，那么然后呢，看了一段时期要拿走，谁来把我拿走的，就是远流的那个老板黄厚文。就是我们的年轻的时代，那个时候我就不年轻了，但是呢，这个黄春明啊，这个王凤梅都比我小很多嘛，啊，我们就是那样的关系啊，这样起来的，大概是这样的这情形。那好像还有很多人都，我都记得，现在已经有人在换立那个廖文义的这个。台湾是这是叫太原子对，现在正在有关，会不会出版，或者只当作一个资料？我不知道，我只知道现在有人在这个是吧？大概是我们走的就是那样的这个时代。啊，后来是出来以后，我就去做漫画了，首先是去进入这个东方少年杂志，因为那个时候，儿童杂志有两大儿童杂志，一个《学友》，一个东方少年。啊，我就是透过我这个小学老师的这个介绍，那个进入这个东方少年当一个编辑。但是那个时候刚好，漫画大王啦、漫画天地啦这种漫画盛行的时候，那么大金波啦，那个哈，或是诸葛四郎啊，就是盛行的时候，那结果两大儿童杂志就被打败，被漫画打败，那所以都前后停下来，学友先停，后来学友是那个王雪兰，是王什么兰，就是黑色那个的，王四郎先生，王四郎当总编辑的啊，所以呢，要在我们这个后来那个东方少年也停下来了嘛哈，那么我们就改去做漫画了。我们做漫画叫做文昌出版社，而文昌出版社很特别的，就是说这个请这个中南部来的那个16、17岁的那些年轻人哦，很喜欢画漫画的哦，替他租一个宿舍，那么在和平东路那边租一个宿舍，让他们在那边还规定他这个你一个礼拜要交几月，所以我当编辑的很方便，不要跑很多地方嘛，就是自然。那这是台湾的这个漫画的这个创作开始的时候，以前的台湾的漫画，我们那个时候就台湾东方少年的时候也是一样，只是那个翻日本的漫画的一大堆，那个时候还没有这个影印机就是说一定要用那个透明纸把这个日本的漫画描下来然后套上这个中文这样的这个时代了可是呢，文昌就开始
欸、找这些啊、欸、搞些未成名的，什么中南部来的十六七岁的小孩，还有当时已经成名的，像这个洪义南啦、啊啊，那么这个就几个已经啊，什么林松山那几个、已经出名的，而且搞画漫画家啊，各有那个啊，啊就开始啊，首先是从把那个武侠小说把它、改编成变成漫画，可是呢，武侠小说的原作者不反对，不反对，那个时候没有什么版权啊什么的这几个争议啊或是争论啊，他觉得很高兴，你把这个漫画书出来，这个一出名了以后，哇！这个武侠小说都是几样的艺术戏剧的嘛哈，就是买这他的武侠小说的人更多了，所以他这个原作者也很高兴哦，是这样的，这是我们1960年代的啊啊，然后呢，我是这样做了这个好多年了，后来我就啊一直在从出来以后都一直在漫画界也哈、哦，要想看看新的世界啊，就是考上那个诶。国华啊，这个广告公司了哈，因为那个时候广告是一个新的行业，我要看看那个所谓的新的行业到底是怎么样的，啊，就考上去。那考上去的时候是也是有一段故事，说，那个我们那个老板是台南出身的齐炳南先生，那么从小就是苦读哈，成名人，他的学历很好，入围也很好。那么我们要考的时候，一定要先记书传啊、履历表啦、啊、这些啊，书传还要求一个中文的，一个外文的，外文看看你要写英文或者写日文，我就选写日文的啊，两个你要去啊，这就通过了啊，书面通过了才叫你来笔试啊，笔试考这个商业注释啦，考书籍啦，怎么等等啊，然后呢笔试合格的。再叫你来面试，那么面试最后一关了啊！那一天我们大概有十个人啊，就在那边这个等这个面试啊，一个一个叫进去啊啊！结果面试的是当时的这个他的总经理就是徐炳堂先生，还有一个唯一的经理啊，国华广告的经理，两位都日文很好的。那他问的时候就用台语问，哦，就用台语答。我后来他说，哎，啊，你就算日文写得很好啊，可是刚才一句话日文都没有讲，你是不是只会看啊？只会啊？不会讲？我说哪有这样事啊？你用台语问我就用台语回答你吧。后来 他说啊，那我们用日文来啊，日文开始问啊，问得多后，他很高兴的、啊，因为他很流利，然后我也对答如流啊，这样子很高兴。他说，哎，啊，你著作里面有写你很喜欢台这个日本文学。哎，你能不能背一首日本诗人的那个诗给我听听看？我说赚到了，因为我刚刚在追求女朋友啊。啊，那追求女朋友，那个女朋友是幼稚园的认识的，所以也是跟我一样读过好几年的日文的啊，所以抄的就是日文的诗嘛。我抄了好多，都是当然我记得啊。说好，我就选一个最短的啊，七条八十的那个苏州夜曲啊，那些的这个作曲家啊，那么他不但是那个文学的诗哈，也诗人乡村派的一个有名的诗人。后来在关东大地震的时候，看到这个哇，大家避难在一个山上的时候，看到这个大火在烧整个东西啊。啊、有人吹起口琴啊，啊，吹的是流行曲，结果那个流行曲啊，能够集中大家的心在一起啊，他就说，哎，我不能这个轻视流行歌啊，所以后来他不仅仅写在文学那个诗了、啊、还是写很多的这个流行歌的歌词啊，所以苏州什么夜曲啊，那个就是他写的歌词啊，那么我被他的这个一个失恋的哈、啊。哇，他都听完了，说：“哎呦，你真的能够背？好，我背一首回信给你啊！”哇，他背的是那个岛崎藤村的那个是岛崎藤村的一个叫做《初恋》的诗。结果初恋这个诗啊，有数节啊，他从头到尾背我诗背的长了、啊。背完以后，他才自己很满意。你明天就来上班。啊，所以，我就是这样搞进去的啊，大概是这样的这个情形啊，所以那个时候我是考那个这个 copyright 就是要写
单的嘛，啊，从前对，就是在勾画那个，啊，后来听我们那个时候出狱的人啊，那么警察一定会知道你在哪里工作，一定会跟来，啊，马上去，你看，啊，那有一天警察来了，我不知道，那么那一天这个下午他就来找，说，哎，我们今天晚上来加班，啊，我说那我跟总经理加什么班啊？总经理有什么班可以加？他说，哎。因为我们这个公司创业以来哦，还没有几年哦，我想要把这个一些这个公司的规章哦，那么弄好哦，啊，所以我讲，那，啊，你就是写出来哦，那么我来看看呢，就这个班，啊，那一天晚上就跟他，大家都下班了，我们两个在总经理室很大的这个桌子哦，啊，两边对着啊，这样开始加班。啊，加班了一阵子了，他说：“啊，好了，我们就喝个茶休息一下吧，已经有很多了，好，那么，然后我把茶倒给他，然后自己也倒一杯啊，拿到这边来想喝的时候，他突然冒出一句说：‘哎，今天那个派出所警察又来。’哇，听到那句话，完蛋了，我开始发抖了。大概明天我要是再见了，谁要拿了？啊。”可是他看到我，哦，茶也喝不下去，他才跟我讲了，说其实啊，那个没关系的，我把那个一干嘛拱银啊，我把那个警察赶走了，说这个姓蔡的我在我这边这个做的很不错了，很努力在做了啊，公司替他保证，所以你以后不要再来找他麻烦。我听到这句话，我感动到这个流泪，不敢流泪哦。说我下决心了，我说一辈子要跟上他，跟他啊，这样的。因为我很多朋友被关出来的哈，是找什么地方找到一个工作哦，那么去报道以后，那么没有几天了，警察就从后面来，我们要登记嘛，登记在哪里工作哦，那么警察就会来啊。一般的老板都会吓得，听到你是被关十年的。我以为是那个悲惨世界的这个上万强了，所以呢，啊，会把然后把会好心一点的，还有包一点红包哈，说哎，你明天就不要来了，啊，普通的都是都这样，哎，你明天就不要来了，你给我找麻烦，差不多那是一般的情形，想不到竟然有一个人说替我把车干掉。啊，所以我在那个时候，可是1966年就是发生了这个漫画的大浩劫。那么那一年的这个农历年关过了以后，那过年了，过年过了没有多久，就是开始那个什么东西呢？那个警察就是说满街啊去搜那个漫画书，只要没有盖着那个已经有检查过印的哈，都通通搜来，搜来。还把它堆在一起，不是没有还给这个出版社，把它堆在一起哦，把它烧掉，啊，所以我们历史上的所有粉丝坑子，在1966年对漫画真的是发生，哇，大豪劫啊！啊，这怎么办？啊，以后的都是要经过那个国立殡仪馆的时候啊，所以我们那个漫画家的这个梁商啊。梁昌伯哈，就是我们那个宿舍的那些几个年轻漫画家，然后一起都来找我了，怎么办？然后我们要我替他们想办法。那我们后来有想过，当时这个刚好日本的这个 animation 哈，那么动画动漫正在兴起，跟着这个美国哈，那么我们说，哎，我们也来想来做动漫吧，台湾还没有人做哈。可是后来去研究啊，那个时候怎么知道动漫的？大概是有一个夏威夷大学毕业的这个赵哲修还在这个观景社啊，我们也去找过他材料，还有一些什么设备。但是后来发现一个问题，就是台湾没有市场，因为只有一家这个电视公司，就是台视啊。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啊，台影片的那个。也是还是不是很兴盛的时候，所以后来换气，才去做这个儿童杂志，回到老路啊。回到老路，我本来是想说，已经替大家想了一个办法了嘛，我要继续在留在这个国华，要跟随我这个我所尊敬的这个老板嘛哈。
可是他们说不行啊，我们只会画绘画，没有办法编啊，没有办法绘画啦什么，你一定要参加。啊，所以后来我写了好多很长很长的信啊，这个拜托这个总经理换我走啊，总经理后来。后来他那不准了，我只好我带着这个新婚的太太啊，到阳明山他的家里去啊，去拜托。他看到我太太也来了，好了，那你去哈。啊，他这个专车送我下来的时候说，他跟我讲了，你如果再慢五年啊，做儿童杂志，我会跟你投资，跟你一起支持你做啊，因为他觉得那个市场现在还早。我说五年后我先接续几个这个朋友，已经现在就没有饭吃了，我没有办法五年嘛哈，所以那个时候才开始这个丸子啊，那么丸子后来去支持这个红叶是在台湾的那个国际地位啊，那么1960年后代到1970年吃。在1100的这个那个时候，那么我们支持这个红叶，很穷的那个连没有钱来参加比赛的啊，红叶队，结果想不到红叶队一打就打冠军，啊，打了冠军，当时的这个棒球棒委会的这个主委这个谢国成先生来找我们，你既然支持红叶哈，那么好心做到底吧。我说我好心又已经。比赛结束了，还要好心做到什么样啊？他说他本来说有个梦，就是台湾的这个沙棒能够这个加入这个世界性的那个联盟啊，沙棒联盟啊，这个是World Little League 啊，然后能够去参加了啊。他看今年的这个比赛，不管是红叶队或是第二名的垂杨队，第三名的这个台南的猎人队啊，哇，大家都是技术提升很多。正是时候了，我们应该要竞争这个世界的时候了。那么那个世界沙棒联盟的那个前一年的冠军是日本队，他说他跟日本的关系很好，想要邀请日本队哦来跟我们来做友谊赛啊。如果我们不要输给日本队太多哦，那就我们证明我们可以去参加沙棒联盟了嘛，因为日本队就是前一年的这个世界冠军啊，是这样的。我说那好简单，那就继续啦，提供球衣啦，因为那个红叶队本来就穿得破破烂烂的哈，那么而且有时候鞋子也不穿的，就是啊，那么他还要集训，也欠球啊，欠球棒啊，欠那个手套啊等等的啊，这样的情况，全力支持他。后来想不到。我们只是想说不要输太多，但是后来，在台北打三场，第一场这个第二名的那个垂杨嘉义的垂杨，打他的时候，给日本队有一个面子了，他打赢日本队。但是第二场这个红叶打这个日本队的时候，红叶打赢了，哇，几个欢腾哦！原来都不注意什么什么什么这样棒球啊，然后我们拼命去帮，请大家来帮忙支持这个红叶队，没有人理的哈。结果那个蒋总统要召见，蒋经国先生要召见哈，所以造成这个好像大家以为是红叶队只是国民党培养起来的，就是这个大概这样的了哈。那么第三场是这个红叶跟嘉义的垂杨这个联队啊打日本又打赢啊，这样马上那个谢国成先生就去报名去参加了世界沙棒联盟。第二年台中的金融队啊，就是台中金融队其实也是合成的，我们联合组成的这个队哦，就是去打赢，从此年年那么。这个在夏天八月啊，那么这个天还没有亮，大概三点钟的时候，威廉波特美国那边的这个经过电视来，这就是大家没看的，尤其大概四年级的五年级的这个
的我们的那个，大家都是那个时间哦，看，那么在电视上，这个那个时候叫做中华队了哈，中华队打出一个安打，或是甚至于打出一个全垒打，哇，到处的放那个鞭炮啊，还有人打大鼓啊，就是。以前的我们那个1971年刚开始的时候的我们的共同的回忆，那么1971年的这个威廉波多，那么广场我们代表出去的是台南的军人队吧，军人队跟在打到这个火热的时候，上空出现一个小飞机哈，那么普罗米拉的那个飞机了哈，那么拖着一个旗子，那个旗子说是啊。Go Go 台湾，台湾独立万岁！那其实啊，那个一下子这个电视上面出现，后来赶快哦，再检查，赶快就看，啊，结果停下来，然后再接下去。那么也发生那个我们派去在那边的水兵啊，跟我们住在那边的台湾的那同乡人哦，开始打架了，像蔡同荣啊，就那些故事哦，蔡同荣还有罗什么，那么几个那台湾同乡。就在那边啊，说这个不是这个中华队了，是我们这他们是叫台湾队了，这样的情形啊。啊，结果那个1971年的这个十月联合国大会的决议，就是把这个啊，他说的并不是赶中华民国，他说把蒋介石代表啊，那么这个驱逐，这样这是1971年。发生的事情，所以那么在这种情形下，我们所谓的白色恐怖也换掉了。我们这个50年代的时候的白色恐怖，大概平常都是说戴红帽的，到时候是以匪谍啦，或是这个共产党的这哪一个支部啦这样的罪判的。但是呢，1960年代来，1964年这个发表了这个彭文敏谢松敏发表了。这个铸就校园，以后，那么所谓的这个，我们要铸就啊，台湾要铸就，不要依靠这个那个对面的共产党啊，或者什么的这样的思想把它养起来。所以1970年代就比较，我们常常说是戴白帽的啊，这个案件就多了。戴白帽就说是台独的案件就比较多啊，这个是整个的进行。那么到最后，这个跟政府的力量的这个校长也有啊，到这个1970年后来变成这个美国要想要跟拉拢这个中国嘛，啊，这样的这个台湾中华民国的这个地位啊，在美国的这样就是比较受伤，这样的人民的力量就一直起来，才会发生这个什么的事件，那个美丽岛事件嘛，哈，美丽岛事件，然后。美丽岛公使，美丽岛公使本来是政府要借那个机会把鱼丸打尽了吧，结果异议分子这个抓来了，或杀就杀或什么的。可是那个时候美国就已经干涉，他说绝对要公使，不能秘密审判。我们以前所接受的就是秘密审判，所以人被抓到哪里去了啊？家里人都不知道啊。那么审判了把你杀了，再告诉你来领事。拿500块来领事，他没有钱来领事的，他就把你埋在这个六站里，这个黄种中啊，大概是那情形。可是本来政府的这样就想一网打尽的意思，由于他是要求这个公审，然后公开审判就是像在这个在景美园区，那么我们国家人权博物馆的景美园区，这个那边哈，那第一法庭啊。就是公审的地方，所以欢迎各位呢去到那边去参观了哈。那么公审的时候，外国的记者也来，还有是比方说世界那个特赦组织啊，这代表也来。这样的话呢，这个律师也站起来了嘛哈，像那个谢长廷啊、陈水扁啊、苏中昌那些律师也是自己写来遗书吧，就是站出来这个。那么，不管是环形界、苏明德雅加文回想这个官名利禄的，把自己的所相信的、所主张的提出来，然后呢，透过媒体报道，大家就知道哇，原来这些人不是像政府所
宣称的是暴徒啊，不是哎、欸，啊是哈、啊，真的为了、台湾哈、啊，真的那么一个，所以呢，后来，就是不敢判死刑了，而且也判得比较啊这样的，然后呢，这个民主自由的那个运动就是越来越盛了。啊，到1984年，在自从1980年开始哈、啊。不管是先前的那个林英雄家的那个妹妹事件也好啊，或是后来发生的陈文成事件也好，那个时候都可以差不多逐渐可以看到那个蒋孝武啊，未来要继承啊来这个的影子啦啊，当这个什么国安会的副秘书长啦，就等等的啊。然后刚才黄老师所报告的，这个1984年的杀江南事件，那么既然台湾政府的国防部的这个情报局长啊，王学林中将啊，既然派这个竹联办的人啊，那么到美国本土去杀美国公民，这样美国就放过你了。那么这个陈庆林也不是等闲之辈了啊，他要是那个时候他怕。这个速成以后会灭口哈，所以先准备有一个救命观点。那么录音带啊，录音带是救命观点就是录音带哈。那把这个全国警醒想得很清楚，所以后来没有办法，那美国的压力又来，那就不做了。那可是其实美国的压力不足于这个哈，而是直接组那个像白狼所说的组。蒋孝武来，甚至于后来白狼又供那这个说，其实是到蒋经国来了，可能蒋经国出手的，才会派这个国家的这个情报局长嘛，哈、那个进去嘛，哈，这样的那的可能很危急啊，所以，过一年那个1985年的时候，那么泰姆来台湾的时候。蒋经国在第一次说：“我的这个子女啊，绝对不会接那个台湾的总统。台湾是中华民国的，中华民国的总统是选举出来的，因为国民大会选举也是选举啊，是这样的情况的啊。这样逃，所以啊，同时把那个赶快把蒋孝武、啊、送到这个新加坡，啊，请李光耀替他保护嘛。”他不相信美国就要换手啊，不一定啊。可是李光耀的话呢，大概比较啊，经得起这个压力嘛，是拜托李光耀去保护他。而且他们父子就分别的时候，他说他说流着泪啊，原来的这个规划全部啊都失败了，就是王宏写的传记作家王宏写的。我只是说把我看到的他写的就这样跟各位报告。那么像在这个国家坚强博物馆，也有一个汪星云特辑。所谓汪星云这特辑是什么？因为在美国的压力下，汪星云跟他的副处长还有一个陈福门什么三个哈、处长了哈，那三个人就是判无期徒刑，但是他并没有跟美丽岛的黄兴介、林英雄啊，或是李秀莲啊关在那个我们警备的那个仁爱楼，而是特别盖一个别墅给他住，很漂亮。别墅给他住，有书房，有这个剑客室，剑客室了哈，还有他的寝室了哈。那么家属随时可以来啊，好像。来住旅馆一样的这样的这个啊，就是叫做汪星云特区。以前有一段时间也是封锁哈，那现在已经开放。还有陈翠莲老师做这个问题所研究的啊报告啊都出来，大概这样的对证明这个我们的这个当时的政权它是假啊，虽然不得已判了罪了，但是它是给他。那么然后江南被杀啊，为什么我起这么大事还要派这个驻联办去杀？后来说的是这个是因为他准备要写吴国桢传
啊，吴国桢就是以前的这个台湾省主席，就是我们白色恐怖被抓了、被判罪的时候的那个台湾省主席，政府主席了哈，接韦道明吧。那同时，这个台湾省政府主席是兼保安司令部司令的，啊，副司令才是彭文锦。啊，可是呢，这个彭文锦不听这个司令的话了，他只听那个蒋经国的话，他把那个。江南是这么写的，用蒋经国的尚方宝剑呐，就来开始哈、大抓大杀，而且抓的杀的哈、你判得越重，啊判得更多的人，那奖金就越高，有奖金出入，好这样的情形。啊，我所遇到的，我现在一直在控诉的就是说，跟我们一起被抓去的，比方说才18岁哈、那么。台南师范在刚毕业的被抓去的，后来因为在岛上写了条子给一个17岁被抓来的女生、给她鼓励、这样、被抓了以后被关进这个碉堡，然后呢送回去重审。那重审这个军法官保安司令部的军法官就没有什么，只是写了一个条子给女生而已嘛，鼓励女生而已嘛。啊、当然也有多抄一个我们在立岛的时候从南入岛的战犯战俘、所写的一首歌，那是过山祖国了。哦，大家看到过山祖国就很高兴，看了看像以前在喜欢唱义勇军进行曲一样的、大家都在唱，我也在那边唱啊，偷唱那样的情形。啊，那个时候我们也是被抓去是当作匪谍，但是对共产主义一点都不懂，马克思主义一点不懂。我们结束真的结束马克思主义是到那边，他上午要上课，而且上的就是马克思主义批判，不懂马克思主义的，不是写的是批判。还有一个写一个毛泽东批判。哦，我们很热心的那个清除中女中啊，这个才17岁都被抓去的胡留珠，我、听到那个毛泽东主义批判也好，毛泽东批判也好，他教官会说毛泽东说了什么话，哦，他就赶快来做笔记，哦，毛泽东说了什么话，然后教官做批判，就他批判的好像也没有什么意思哎，并不是很对啊，他就不抄，然后呢，他说第二句，毛泽东要说什么，他就问刘先生的记下来，后来被监禁，啊，他的笔记是毛语录。啊、所以又也是被送回去、被送回来判。那么军法官碰到这件事情，只好是说啊，不管是你写条子给那个女生的啊，然后是你笔记太热心了、变成毛一路的啊，都是年幼嘛，那无知嘛啊，可是不判也不行，就给他判这个原来的刑期满了以后3年的。感训再延长3年，感化了，但是这样的判决，保安司令部的军法官依据最严厉的军法所判的这个，经过国防部，经过到那个国防部有意见的，那么总统府有意见的，后来总统严以复审，还要追究责任，刑判的责任，追究宪法制管理的责任，后来。这些都变成死刑，17、18岁就被你抓来了，啊，也没有一把刀，也没有一个什么。他们被判死刑以后，他们所没收的凶器是什么？知道吗？他们被判死刑的、被没收的证据或是凶器是什么？是毁尸社会进化史的笔记3本。还有毁尸青年的修养上下2册，哎，还有其他写给你孩子的条子，还有抄一个毁歌的那个，还有说他们在散步的时候，那些女生在散步的时候唱着毁歌来提升造反的士气，这是判决书写的。然后那几个男生都是死刑了，谢谢，大概是这样的情形。所以我现在在控诉的是，到底
十八线，抓到这些年轻的这样很纯洁的，我一起再过了几年的生活嘛，哈，都知道年纪也很小嘛，哈，十七八岁都被抓来的，啊，也没有拿过刀，拿过枪，甚至还受很官长很喜欢的，他们都是做事都很干净利落的这些啊孩子哦，本来中华关心判了，说是在家三年的感受嘛，是谁一定会把他置于死地，不可。所以去年在立陶那个我们国家人权馆开幕嘛，啊，五位书记是我们第一次第一批登陆的啊，包括我们的这个杨奎老师嘛，哈，包括这个蔡瑞叶女生也有嘛，哈，啊，包括这个台湾大学医院的哈，那么好多的名医哦，医学博士好几个，都是我跟我这个一组小鬼一起去第一次这个1951年的五月十七日给上，被送到这个立陶的。啊，那么在送到立陶的那些很天真的这个朋友，后来几年后就被送回来，本来可以再经过三年的感受，就可以跟我一样，现在在向各位在报告嘛，可是呢，就是政府的最上面的人说不行，一定要把它置于死地，就是我们那个时候的情况。所以现在这个返校一出来，大家对这个白色恐怖的这个关心更大，但是也有人提出来，你看，那么50年代的那些都是匪谍啊，都是共产党的案子啊，都是红帽的啊，那匪谍该死嘛，有这样的议论。既然看到这个议论，我想起有的那个这个匪谍朋友，其实一点都不知道这个共产党是什么的，都是这样的这个被杀。我说这个那是违反人性的一个做法了。那么那个时候我们高唱的那首歌，后来我出狱以后再听到的是什么时候？是2008年北京奥运的开幕仪式，有个7岁的小女孩出来，这个悠悠的很优美的唱这一首歌颂祖国，然后这首歌是那个小女孩唱的，听到这首歌的时候我心里在滴血啊。那么大家在全世界应该有好几亿的人在收看那个电视报道嘛，北京奥运的开幕跟那个啊，大家想哇，这个中国固然既然啊真的这个和平崛起了吗？或是觉得现在中国变得很强大了吗？我不知道，但是我只知道我的年轻的朋友才17、18岁的被抓来，20来岁就因为这首歌也是一个他们的罪传啊，唱这首歌而被杀死的，就是我就报告，很对不起，我是超过了这个一定的时间，很多很多，谢谢。我们记得幸好是那个不是24小时关在里面的，它是像当兵一样，有个木造的这个营舍啊，那么也是我换做这个第一大队、第二大队，一个大队有四个中队，我是第一大队的第三中队。那么我们刚刚去的时候是上午是要上课，就是像刚才报告的这个。毛泽东批判的哈，那其实真的看到毛泽东的这个像《论人民民主专政》，我是在里面才看到，抓起来看到的，大概上午是这样，下午就要劳动，哇，那这个劳动我很厉害了，一切都是。比方说，除了有一些工人出身的啦，要跟农村出身的以外啊，一大堆都是学生啦，或是学校的老师啊，什么大学教授啊、外交官啊，
这些人哦，我第一次去做那个工作啊，大家都叫苦连天的啊，啊，他就说要把你用这个劳动啊，把你，所以叫做劳动改造，大概是这样的情形。啊，后来这个上课的越来越少，他也发现大概是不但没有用哦，好像反作用的时候，就不叫，就是动不动就叫我们去工作了。啊，工作后来也是自己去种菜啦、养猪啦、养鸡啦。这些东西，啊，当时的这个义岛是没有电，没有自来水的啊，啊，所以我们这个最多的时候大概有超过2000多个人啊，那么在这个靠一条叫做油鳗沟的这个水哈，啊，就把它开来，要煮开水啊，这样来过河的啊，所以我们把它油鳗沟叫做生命之河，可是那个生命之河后来就干掉了哈，啊，大概是这样的情形。我们做的就大概这些了。啊，的话上山的时候呢，啊，就是一起，就有机会啊去砍草，啊，官长带去啊，就解散啊，就去砍草嘛哈。那个时候说我们就有机会，聊天啊，或是唱歌啦，啊，这样的啊，情形。那么，所以到这个选举到了，啊，他就是叫你去办那个电保，两个电保，然后呢？就这样去啊，可是呢，很多人是那个我们那边的主导员啊，或是政治干事啊，说咱这雄鸡不及格，思想还没有改正，这就说不能出来，他就延期，那就是送到什么小琉球，小琉球是跟那个流氓啊什么的这些，他是这么讲哦，那么关在一起的啊，就是叫那些流氓啊什么的。是说，就是你们他们这些知识分子哈，那么乱批评、乱把这个国家弄坏，所以你们才会那么受苦。完了，流氓都在打那个政治犯了，那政治犯都是非常弱小的，都纹身的哈，都是挨打的。那可是后来很长的时间才知道，啊，大概啊，你说短一点，我，哦，又说太长了。还有。